我们今现在就是要来颁发我们2016年的文旦王哈，那他真的是非常的厉害哈。我们要来介绍是我们麻豆区林建良林先生，他是我们今年2016的文旦王哈。2016年台南市文旦比赛8月31号伫个新营明治市政中心娱乐市场赖清德亲自来颁奖，其中上届受到注意的是今年的文旦王麻豆果农林建良。林建良讲，会当来种出第一名的文旦，主要就是平常时注重果园的管理，记录农药肥料使用的习惯，也有就是放音乐给文旦收听，和因开讲话感情。因为我每天都会去游园两摆，哦，我一早时间我内边我有饲三只流浪狗伫遐。啊，我去拢会放音乐，哦，啊，有当时啊，甲我耍一下，啊，甲即个油麻掌，啊，讲一下话，哦，啊，当然，伊嘛看我去，咱会当感觉着讲，伊有健康无？无用中，伊嘛会咱传达这个信息予咱。对着今年台南的文旦，伫受到天气影响下，也可以种出这种的好品质。台南农改场的场长王世贤和着农业局长徐汉清，是拢正配合农友的功夫。哦，今年的文旦的比赛吼，我是爱做配合吼，咱这农友先进吼，在这个气候作歹的条件下，种的迄个品质吼非常的好吼。咱的迄个裁判长李明雄教授讲吼，比伊预期的好作侪，好作侪啦吼。啊，咱甜度吼拢有出来，风味嘛有出来。啊，唯一吼就是讲啊，即个风的影响啦，啊。雕果率就较少吼，啊，所以有诶粒头会较大。但是你来看这个比赛吼，真正大家拢零，啊，大家对这个安全的要求拢有达到这个要求。我们看到说今年啊结果比较少，也怕呢啊大家这个肥料的那个使用啊不恰当啊偏重，如果啊偏重氮肥，那势必呢这个啊果粒啊啊果形品质啊都会受影响，所以。在改良场啊，在专家的一个指导之下，那我们今年的一个文旦啊，我刚刚看了一下啊，这个品质啊，是相当的一个优良。这个比赛总共有25名的农友得奖，除了得奖奖，也有头等奖和着优等奖。市长赖清德也接到这个场合，祝福得奖的果农未来生意会更加好，收入会增加。同时也甲大家讲，透过比赛的目的，就是要让人知影，台南的文旦树每一丛、每一粒的文旦，拢是科学管理，拢有身份证，绝对是食了安全佮健康。经由评比了后，吼，除了政府认证之外，咱也会当甲社会、甲消费者讲，讲伊成功的所在伫倒位。哦，唔是讲这个油啊，吼，那个甜度13度、14度，唔是干那安尼尔。哦，包括伊个管理技术，农药用偌济，用啥物农药有记录，哦，下肥啥物时阵下肥，下啥物肥，哎，有记录。简单讲吼，即种科学管理，吼，啊，每一丛树啊，每一丛油啊，吼，拢有身份证个，等于拢有身份证个。啊，所以呢，以后吼，要全台湾人拢知影，哇，麻豆讲好食，文旦讲好食，就是咱麻豆，哦，伊也是咱周边。哦，包括鱼营，包括六甲，吼，包括大来，才有这麻豆。台南的油啊，足好食。未来结果，哦，台南的油啊嘛，足安全的。哦，安全食品，哦，安全食品。今年台南的文旦会持续采收到白露，也就是公历的9月7号。观众朋友，若是要买正宗的麻豆文旦，下手就要紧哦。